原来，爸爸咬定小童是婷宜，是因为爸爸也爱上小童了吗？如果爸爸真的爱上小童了，不行，不行，我一定要阻止海泉对小童的感情。好像已经走了。走了。好了，哎，早点休息，别再胡思乱想了。啊，我先回去了。你爸爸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他只是受了点惊吓，已经送回去休息了。你也挺辛苦的，快点回去休息吧。俊介，我只想提醒你2个字：姐夫。你知道这2个字的含义吧？你就放100个心吧，我是不会忘的。俊介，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俊介，我就知道你一直都是关心我的。医生说你的头有轻微脑震荡，需要好好休息。俊介，你就不能对我好一点吗？哪怕几秒钟都可以。你休息吧。我不让你走，你不能把我一个人留在这儿。我已经给你请了特别护理，我现在出去一会儿。俊介，难道真要我死，才能证明我有多爱你吗？庭月，我不希望你为我死，你该回到慕容铎身边去，他才是懂得爱你、珍惜你的人。别胡思乱想了，快回去吧。你，喂，谁呀？喂，海泉，姐姐，怎么了？你怎么回事啊？给你打了一晚上电话，你手机关机啊？姐姐，昨天晚上发生了一点意外。意外？你别紧张啊，受伤的是俊介啊？是婷宜。婷宜？所以俊介才留下来照顾她。姐姐。姐姐，啊，你说，你放心好了，他现在是我姐夫了，他绝对不会做对不起你的事。哦，我是在担心小童的问题。小童，哎，
小童什么时候来？小童是明天早上的飞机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哎，我警告你啊，你必须要把他当成真的听姨，不能有其他任何想法。你要知道，做这一切都是为了爸爸。什么为？海清。爸爸，我等会儿再跟你说。爸爸，海清，你真的愿意为了爸爸，放弃对林俊介的感情吗？爸爸，针对这个问题，我们已经讨论很多次了。你知道爸爸是为你好。万一你将来嫁到林家去的话，以林月子的个性，他会不顾一切的报复你。你要知道，父女连心。要是我知道你在那边受苦的话，将来我即使死了，在地下我都不会瞑目的。爸爸，海清，爸爸知道你现在很痛苦，可总比将来嫁过去了以后再痛苦一辈子、后悔一辈子要好多了吧？你再好好想想我说的话。居然会发生这种事情！少爷，少爷，你不要生气了，先生都替你着急了。爸爸，有我在，您不用担心了，没事的啊。放心吧，我一定会查出究竟是谁干的。卑鄙无耻的家伙！我要报警！少爷，你不能去报警。为什么不能报警？你看，先生他都不让你去报警，对不对啊？啊？我真的是被搞糊涂了。为什么不能报警？这到底是为什么？是不是因为我妈妈？少爷，你不能怀疑太太了，她人在国外，这件事情和她没有关系的。她人虽然在韩国，但是照样可以遥控这里的一切。这15年来，不一直都是这样吗？少爷，你不要再乱想了。等等，你以为你走错房间了是吗？你没有错，这是你订的房间。我刚好在那边请客，路过这儿的时候，看到门牌上写的主人是你的名字，我就顺便进来了。我想跟你聊一聊。林夫人，今晚我约了客人，请您长话短说。那我们就打开窗户说亮话吧。我想你不会愚蠢地说出来，有关我们林家所有的悲剧是你父亲一手造成的。因为有关俊介父亲的一切，只要你敢透露一个字，你父亲身边那件丑闻就再也保不了密了。既然林夫人已经这么笃定了，又何必郑重其事来警告我呢？我还要再警告你，你不准再去中国离间我们母子之间的感情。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因为你不顾我的反对，挑唆俊介来违抗我，这不是离间我们母子的感情是什么？我还可以老实的告诉你，你永远无法如愿的嫁给俊介。
如果我告诉你，我跟俊介已经订婚了呢？就算你们已经正式结婚了，我也不会承认你是我们林家的媳妇。你以为你能拴住俊介吗？据我所知，昨天一个晚上，俊介都在医院照顾庭月。林夫人，我的客人马上就要到了，请您离开。有其父必有其女，看来你们父女俩对年龄有悬殊的对象都有着同样的嗜好。你，对不起，慕容小姐，我来晚了。没关系。给，谢谢。那边请。好。谢谢。不客气。哦，刚才那位就是鼎鼎大名的唐云博的夫人林月子吧？谷大哥，我今天约你来，是想把有我父亲重要作品的年鉴表给你。啊，慕容小姐。嗯。今天咱们不谈公事。这是我专门托人从香港给令尊带来的中药。哦。如果令尊吃了有效，我会继续提供的。谢谢谷大哥。不客气。哦，还有。这是一本专门介绍打坐的书，在我没有辅导令尊之前，请他先看一看。谢谢。啊，慕容小姐，我借调韩国办事处的事儿就要批下来了，只要你心里明白我为什么留在韩国，那就足够了。我知道，我替我父亲感谢你。好。出门在外的，什么事情多注意点。如果真的需要帮忙什么的，就跟海清、海泉说啊。哦，海清啊。爸爸。海清，婷宜到中国的事都安排好了吗？爸爸，您放心吧，我会让海泉在机场接她。另外，其他的一些事务都已经安排好了，绝对不会让婷宜受累的。那就好。可是我不放心您，我怎么能把您一个人留在这儿呢？这要说啊，就得说海清，为什么不早点安排我们到中国去？你看我现在身体这个样子，只有麻烦你帮我去看看那边的市场啊。爸爸，婷宜，对不起，是我的疏忽。啊，这次去除了处理事情之外，有空的话就让海泉带你到处走走。嗯。身上的旅行支票够不够用啊？够了，够了。爸爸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去机场了。您放心吧，婷宜不会有事的。哈，你们在，我当然放心了。哦，我还忘了告诉你，你在中国的时候，你婷宜和海泉的关系啊，改善了不少。哈，我希望你们以后啊，好好的待婷宜。放心吧，爸爸。我们走吧。走吧，走吧。您多保重啊。哎呀，不说了，走。多注意自己的身体啊。
爸爸，别送了，放心吧。快去吧。你带我来这儿干什么呀？想跟你单独待会儿呗。哎，我现在是应该叫你婷姨呢，还是应该叫你小童？当然是叫我妈了。我开玩笑的。对了，你不用回家了。为什么？我已经帮你打过电话，让你父母来10万这边找你，你可以带他们到这边大的医院检查检查身体。真的？你真好。怎么了？你对我一点都不热情。怎么了？这本来是我姐姐的房间，我就住在隔壁，有什么事儿敲敲墙，我就听见了。你住隔壁啊？住隔壁怎么了？你还怕我穿墙而入啊？傻站着干嘛呀？坐啊。算了，我们还是保持点距离吧。为什么？我很可怕吗？喂，啊，姐姐，啊，小童已经到了。你放心吧，我没忘你跟我说的话。啊，林俊介，我不知道啊，你又没让我看着他，估计在医院吧。好。拜拜。
你先休息一下，晚上我带你去吃好吃的。海泉，谢谢你对我照顾这么多天。送你去哪儿？是回酒店吗？我哪儿都不去，除了你住的地方。你想去我那儿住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你就不要痴心妄想了。当你亲妹妹啊？你不是总这么说吗？怎么？变卦了？当然没有。哎，你到底要去哪儿？你管不着。最好是伤口恶化，要不就是遇到大龙，让他干脆把我打死算了。庭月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反正是真是假，你很快就知道。庭月，医生说过的，你现在最需要的就是安心静养，不能再胡思乱想了。好吧，我答应你，你实在想去就去吧。走吧。是吗？那真是太好了。要是喜欢的话，以后就天天来。好啊，慕容小姐啊，我对你父亲的工作室简直是太着迷了。你也喜欢我爸爸的工作室？是啊，就像上了瘾一样，每天都要来看一看。树祥，如果你这么说的话，咱们真是一见如故。今天无论如何都要庆祝一下，而且我要让海清陪你喝上一杯。美穗，哎，爸爸，我今天身体不舒服，就不喝酒了。还有，您胃也不好，也不能喝酒啊。那是，你不舒服的话，就早点回房间休息吧。失陪了。好。树祥，啊，慕容先生，如果我会错意的话，还得要请你见谅。但是在我看来，你似乎很欣赏海清。是啊，从我第一次见到她起，就被她深深地吸引住了。那真是太好了，说不定我哪一天啊，会把海清托付给你。慕容先生，我女儿从小就是这个个性，往后还希望你多担待。来，请。俊介，我想洗漱一下，用哪个房间好啊？你想用哪间都行，反正这儿只有你一个人。我一个人？那你住哪儿啊？不用管我，我去别的地方住。俊介，我想要的不是这样的。好好休息吧。俊介，俊介！来，喝点水啊！好点了吗？啊？来，我扶你。哎呀，你能不能少喝点啊？
我问你，在家里，你是不是也这么伺候我爸爸呀？在家里，我是他妻子啊。那现在呢？现在，有什么可以效劳的吗？慕容少爷，早点休息吧。明天你爸爸妈妈一大早就来。晚安。我送你回房间吧。告诉我，你到底是谁？我答应过你姐，做你们的廷仪的。对，我也答应过我姐姐，让你永远当廷仪。就为了你姐，还有我爸爸。海泉，喂，慕容海清，廷仪，你现在一定想不到吧？我就在俊介的卧室里。你已经跟我们家没有任何关系了，我不想知道你的行踪。可是咱们两个都爱着同一个人，不是吗？大半夜的你说这些不觉得无聊吗？我不觉得无聊。我相信，你听完我对俊介卧室的描述以后，你也不会觉得无聊的。俊介卧室的墙面是木头的，床头柜是白色的，白色的大床真的好舒服啊。它床头柜上还有一个小狗图案的杯子，不知道你见过没有？我现在正躺在床上给你打电话，他正在洗澡呢，用我叫他给你打声招呼吗？慕容海清，你不是我的对手，因为你无法像我一样能够忍受俊介身上的任何污点。哼。
少爷，少爷，先生不见了。他去哪儿了？我前前后后都找了，他会不会到你那儿去啊？俊介，你找谁呀？我在问你呢，你到底要找谁呀？你给我出去！你给我出去！出去！走！出去！走！出去！住手！你出去！你这个坏女人，你放开他！你干嘛打他？我问你，你家里怎么会有这么一个人？你管不着。我管不着。你让开！你给我出去！你放开！你给我出去！你放开！你放开我！你不要碰他！走开！廷玉，俊介，他是谁呀？慧萍阿姨，回去休息吧。是。来，我们回去了。慢点啊。俊介，他到底是谁呀？他是唐云博。来，怎么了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啊？啊？你倒是说话呀！怎么了？你干嘛这么看着我？你早就从你姑妈那儿知道，她还活着，对吧？看来你总算知道了。我真想不到，当年的唐云博，他居然变成了白痴。我明白了，这就是林月子为什么让世人知道她丈夫已经死了的原因。庭月，你是不是又想用这个理由来要挟林俊介啊？让他回到你身边？我告诉你，他不会听你摆布的。哼，
就算他不受我的摆布，那她的母亲呢？林月子让她丈夫忍辱偷生了10几年，就是为了掩盖这个秘密。这回我非得让林月子听我的。那要是他不听你的呢？那你怎么办？不可能，因为我手里的这个秘密，足可以让林月子和林家名誉扫地。来，为我庆祝一下吧，合作伙伴。好的，欢迎你成为我最新的合伙人。我们的交易很公平，各取所需。等我从中国回来以后，我相信你应该有很大的收获。这一切都是我很满意的。好，我们随时保持联络。再见。树祥，请。爸爸，早。古先生，这么早？不早了，我跟古先生都已经打坐完了，他刚刚陪我从工作室出来。哦，树祥，请。好，这边请。啊。树祥，请。好。不过说真的，经过这2次打坐，我觉得我的精神轻松了不少，而且胃也没有以前那么疼了。真是太好了，慕容先生，打坐对您的身体康复一定会有效果的。海清啊，你看看树祥，他真是有心呐。每天都陪我来打坐，咱们是应该好好的谢谢他呀。古先生，真是谢谢你了。不必客气。先生，您的药好了。你看，连这个药都是树祥特意在香港给我准备的。古先生，要是这次爸爸的病真的好了，真不知道该怎么谢谢你。不用谢，只要令尊能够康复，继续他的创作，我做的这一切那就有价值了。爸爸，来把药喝了。哎，好。慕容先生，我还有点事儿，先回办公室了。明天一早再陪你打坐。哎，你刚才不是说有事情要跟海清谈吗？我看这样好不好？刚好你们事情谈完以后，就在我们家用个便饭啊。好啊。不用了，刚才古先生都说有事了，我跟他的事可以到办公室谈，反正都是公事。那就改天。改天我们约在办公室里谈吧。慕容先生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那我就不留你了。好，你慢走。好。海清啊，不是爸爸要说你，这岂是待人之道吗？往往你受到别人帮助的时候，你会迫不及待的马上就去报答别人，为何偏偏就要对树祥这么不近人情呢？爸爸，我不是对他不近人情，我正想问您呢，您难道要赔上我一辈子的幸福去还他这份情吗？我怎么可能会让你赔上一辈子的幸福？我是要你赢得一辈子的幸福。
难道爸爸认为古树祥是可以给我一辈子幸福的人？至少他比那个林俊介来得更恰当。爸爸，我知道您对感情执着，我也知道您爱婷宜，您就连他对您的伤害都可以默默忍受，您为什么就不能体谅我跟俊介之间的感情呢？我可以成全您对感情的专一。为了您，我愿意忘掉死去的妈妈，一心一意的去讨好婷宜。但是我是多么希望你也像对婷宜一样，对死去的妈妈专一。你怎么这么说话呢？你从来没有要求过我怎么样对待你死去的妈妈。我真的不相信，我也不知道你心里会这么想。爸爸，我可以体谅您跟婷宜之间的感情，请您也体谅我跟俊介之间的感情。我们是不容任何人拆散的。